这位路虎发现大哥从几百公里专门开车到店找我们修复空气警震。据车主描述，天气热，带着家里人去宜兰县路比溪漂流，走了10几公里的坑洼山路。第二天发现车子趴了下去，去前店后厂检查，师傅说是减震老化漏气，这是没得修的，只能换2条就要15万台币，等配件还要3天。车主接受不了前店后厂的方案，好在车主关注了我们很久，也看了我们很多案例，是实打实的粉丝。这回这辆路虎发现趴窝了，第一时间就想起我们了。接下来看我们如何帮粉丝修复回去。看到这里了，不妨点赞收藏起来，以防以后不时之需。不到1盏茶的时间，减震就修好了。再次检测已经不漏了。最后猜猜我们为粉丝打折多少？评论区说出你的看法。